洗刷刷吧。rap 啊，就是洗刷刷是吧？洗刷刷不是 rap。rap 是那个自我介绍，对不对？对。搞笑是我的王牌，客栈是我的舞台，希望各位戏剧前辈到我的厂牌。呀，我不是这个，不是最搞笑，那个应该是吴彤认为搞笑吧。我不想回答，他们都在等我先回答。没有啊，太狡猾了，跳跳糖，跳跳糖肯定不对。钻石糖说呢，我都是一本正经，没有搞笑。这钻石糖肯定是他，就是他吧？对呀、啊。既然你们都已经知道是钻石糖了，那就单独问钻石糖一个问题，让别人别回答。不，这样。既然咱们知道是钻石糖了，咱们现在让糖果回答一个问题。你浪费了我们的问题。我们那个问题有多余，现在多余了，送给你了，多余了，真的。打电话吧，来吧，打电话吧，那就钻石糖，钻石糖，钻石糖，钻石糖。哈哈哈哈哈！不是吧？不会吧？你们是不是换手机了？是不是糖果？糖果是那谁？天哪！恭喜你们答对了。没答对呀、啊，没答对。糖糖发了无数的信息，这钻石糖肯定是他。哦，不要不要不要，挂掉！不要不要！小猫头的就是他，他是跳跳糖。哦，不是吧？他有跳跳，没有跳跳糖这个名儿，有吗？有这个糖，但是就没注意。我觉得那个钻石糖的回信息的。方式有点像他，他就是爱发，他就爱发。别说钻石糖有点像哈，哇塞，这钻石糖学我学的有模有样的。一会儿他们在问钻石糖会怎么回答，在想你自己觉得最搞笑的是哪样？第一个搞笑的点是洗刷刷，对，或者都挺搞笑。哇，你头发好好看！我跟你说，因为平时没有机会梳，就是综艺他们终于有发挥的。哦，真是完全没注意到哎！好了，恭喜大家扣钱了啊！怎么会这样？吴彤，你太狡猾了吧！没有人猜是跳跳糖，他存在感好低啊！哎呀，你们怎么会猜错呀？但是他模仿你太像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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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他连你哈哈哈回微信的那个字都模仿了。你们知道我是哈哈哈哈的是吗？对呀、啊。因为他一直在哈哈哈，所以我就没有哈哈哈。你干嘛不要把属于自己的东西隐藏啊？这个游戏不是要隐藏自己，这个游戏不是卧底，不是卧底，好不好？这个消失了。下个是我，姚晨姐吗？啊，姚晨姐是吧？姚晨姐，庄达菲，你好好问姚晨姐。听说你们还会互相抄答案，你们这些狡猾的人。我们接下来接着看吧。吱一声。小姚，小姚，送我上青天那个，送我上青云，送我上青云，不活了。姚晨姐的电影，送我上青云，送我上青不活了是吧？送我上，都是他那个戏里的，他送我上青云是个戏，都是他的角色。他第一个发那个狗头的就肯定是他，他最爱发那个是吗？嗯，他不会发那个枝。翠萍哈，翠萍，我觉得应该是翠萍。答案开始演戏了，哎，你看，估计就是这个，就是翠萍，演戏肯定是翠萍，假的就喜欢嚷嚷，他们俩，我们还想问个啥？问个啥？问点什么问题？问点安泰，问点当年你跟姚晨的事儿。那我有哎，这个素材太多了，需要的时候我就出那道题，最后王牌的题呗。请姚晨姐吐槽节目组，啊，吐槽节目组，请姚晨姐吐槽节目组，我们看一下假的人怎么骂自己。来，你们先回答，来，先回答，来，请。导演组都是演技派，我自愧不如。这俩还一样的，这俩都淘汰，淘汰，这俩淘汰，那肯定不是名誉嘛，名誉肯定是可以 cancel 掉嘛，因为他复制别人。这不对，小姚不对，小姚就是姚吴彤，刚吃完杨迪的零食。工作时间对，太正经了，太明显了。名誉和送我上青云都不是了哈、啊。
是不是？哎，翠萍是不是？就是翠萍。翠萍没吐槽哎。对啊，他就无语嘛，翠萍无语嘛。对，已经是无语的状态。就是翠萍。首先我们是确认是翠萍，我们再考验他一下，只让翠萍回答。对，可以。行不行？不是，你说翠萍最后回答，让那些人乱说。对对对，有道理，有道理。那就这样，那个翠萍不要回答。上王牌来问题。哎，好，然后我先说，我们的问题是。孩童时代我俩看的那部电影叫什么？你们俩认识这么早啊？那这个时候都听得到。来来吧。了解你看的是啥的了？那怎么可能告诉你？你看，而且给你调一下麦。啊？调麦？请假货们先。哎，他们的回答都好好笑。送我上青云，不对啊，送我上青云，你可以说呀，说了就是你啊。清者自清，清者自清，小姚肯定不是。你，大家一定要相信你们自己。那我估计翠萍的这个意思是指我们这样说就知道我们已经猜出来是翠萍了，对，是吧？那我们看看其他人吧。那个人还回不？还有一个呢？那人放弃了。请问你们都开始用这招了？你看，那好，通过了，翠萍通过考验了，直接打给翠萍吧。那要不要翠萍再来验证一下？你让他把答案说出来，让翠萍回答这道题。听唐嫣的，来，请翠萍回答。翠萍答不出来。翠萍答不出来。我不。没，那就是这不是翠萍说的，但翠萍答不上来。我爱你，送我上青云，是送我上青云，对对，因为我刚才觉得送我上青云一直在说前面那个人。导演组都是演技派，我自愧不如。不是，假的就喜欢嚷嚷，请假货们先。那送我上青云，还好不是翠萍，点了翠萍就废了，零几年的事儿。他说，反正看完电影去唱卡拉 OK 了，有这事吗？这他忘了，然后你又忘了，你俩能衔接点东西不？绝了，这是真的独家记忆啊，这太独家了。好了，我们直接打电话吧，送我上青云。打吧打吧，打打了打打打打，你接起来，梧桐。